在相机右侧靠近快门的位置有一个 AE-L 的按键，也许呢您从来没有用过它，可是这样一个看似没什么用的功能为什么会被放在如此显著的位置呢？今天呢就带您打开这把曝光的金钥匙，有了它的辅助，就算是新手呢也能更好的控制曝光了，非常的简单实用。大家好，我是艾迪，欢迎收看旅行摄影小课堂的旅行摄影101特别栏目。这是一系列相机的基础操作科普视频，帮助大家玩好手里的相机。那如果您错过了前面四期视频内容，别忘了等一会儿啊，回去再看看。这个 AEL 按键呢，全称是 Auto Exposure Lock， 曝光锁定，也叫做 AE Lock。相机上为了减少占地面积呢，就只印了这么三个字母的缩写 AE-L。它的功能呢，就是锁定曝光值用的。那么问题就在于，为什么要锁定曝光值和什么时候需要锁定曝光？既然啊，它叫做 Auto Exposure Lock， 那么它呢就只在自动曝光模式的时候才有用。这其中包括光圈优先 A 模式，或者是叫做 AV， 以及快门优先 S 模式，或者是 TV 模式，以及程序自动的 P 模式，这三个自动模式。那么手动曝光的 M 模式啊，这个按键呢就没有什么效果了。当使用这三种自动曝光模式的时候，光圈、快门、ISO 里边至少有一个参数是由相机自动判断的结果，那么就有可能出现它的判断不理想。毕竟啊，相机只是一台单纯的机器嘛，它呢只能根据照片当中的光线亮度和颜色来判断最终的曝光值，所以在某些特殊的情况下呢，他就有点读不懂我们的这个拍摄用意了。例如我在湖边拍摄的时候呢，拿起相机拍摄远处的风景，曝光非常的好，拍出来也挺漂亮的。哎，我突然发现这河边礁石上的鸟呢也挺漂亮的，我想把它给拍下来。当我把相机移动到这个近景，重新构图，并且变换镜头的焦段，拉近距离的时候呢，哎，这曝光看起来啊就要比刚才拍风景的时候呢亮了很多，拍出来呢也有这么一点轻微的过曝，特别是地面上的雪呢就会变得惨白了。这种情况呢其实在咱们的生活和旅行当中啊挺常见的，即便是站在原地没动，天空的亮度也没有改变，而我们改变了镜头的焦段或者是改变了构图，都会产生一个完全不同的曝光结果。而当拍摄的这个环境当中同时出现了黑色的礁石和白色的雪，这就让相机啊更加难以判断是该以礁石为曝光标准，还是应该以这个雪为曝光的标准。它呢可能永远不会知道我呀想要的是这两个部分的曝光值中间的那个。这个时候这个曝光锁定按键啊就有了大用处了。它的使用方法呢非常的简单，当您遇到曝光不理想的状态时呢，可以移动相机在周围寻找一个更理想的曝光效果，找到之后呢按下这个 AEL 键，不要松手，把曝光锁定在这个参数上，然后呢快速的将相机再次移动回刚才自己的那个构图上，同时按下快门来拍摄。这样呢就可以让相机按照咱们的意愿去曝光了，是想亮点想暗点都可以把它给锁在那个曝光值上。既有深色又有亮色在里边的时候，您可以看到深色的曝光是125分之一秒，而白色的雪是400分之一秒。那我既不想要400分之一秒，也不想要125分之一秒，我想要它们俩中间一点的值，这样呢就可以平衡白色的雪和黑色的沙滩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把相机移动到这周围，寻找320分之一和125分之一之间的一个数值，比如说200分之一秒，按下这个 AE Lock 键别动，重新回来构图拍摄。这个时候呢它就会拍摄一个白与黑之间的一个中间的曝光值，白色既没有过曝，黑色也没有太暗。
想要解决这类曝光的问题呢，当然可以切换到全手动的曝光模式，或者是使用曝光补偿来调整曝光。但是呢，这些方法都不够快，并且呢，这两种方法都需要重新设置相机的参数。很显然，操作一套下来，没有个三五秒钟完成不了。眼前发生的事儿呢，早就已经错过了，鸟也都飞走了，并且呢，很有可能拍完了之后一高兴忘了给设置回去了。总之，在旅行当中不停地设置相机、改变参数啊，非常的麻烦，也并不智能。熟练地掌握了这个曝光锁定按键之后呢，基本上就可以做到在两秒钟之内快速地来改变曝光参数了，特别的好用。其实呢，不光是在旅行时，平时呢，咱们要抓拍家人或者是周围的街景，还有像拍摄运动会、活动、演唱会，甚至是婚礼的仪式的时候，都属于需要抓拍快速反应的拍摄案例。那么 AEL 这个曝光锁定按键呀，就变得特别的有用了。其实半按快门呢，也有锁定曝光的效果，但是需要注意的是，半按快门会同时锁定曝光和对焦点。注意看屏幕左下角的提示信息，当我半按快门的时候，屏幕上会同时亮出 AFL 和 EL， 这就说明曝光与对焦呢都被锁定了。但是呢，当我想要锁定的曝光在远景，而我想要对焦的是在近景的时候，那么半按快门就会出现锁定之后没有办法正确对焦的问题。那么解决它的办法呢，是切换相机到 AF-C 的持续对焦模式。当然也有一些拍摄题材啊，它并不适合使用这个对焦模式，所以在使用这个单次对焦，也就是 AF-S 的对焦模式的时候呢，来搭配这个 AEL 的曝光锁定功能才是最完美的选择，可以实现最快速的调整曝光结果，不需要改变相机的曝光参数。那么关于相机对焦模式和对焦点该如何搭配使用呢，欢迎大家去看上一期的旅行摄影101。其实呢，并不是所有相机上的 AEL 按键都在手边的这么快捷的位置。按键的布局呢，可以体现出一台相机在设计时的初衷，以及它最适合的拍摄题材。比如您看我这台富士的 GFX50S2 的机身，它的这个 AEL 键呢，就不在那么快捷的位置了。虽然也有，但是呢，被安排在了比较靠下的位置。很显然，这台相机并不是为快速抓拍的即时摄影而生的，所以您在选择相机的时候呢，按键布局的设计也应该被考虑在范围之内，因为用的顺不顺手真的还挺重要的。在富士相机当中呢， AFL 和 AEL 这两个按键的位置虽然不能改变，但是呢，可以通过在功能设定界面当中，根据您自己的使用习惯互换这两个按键的功能，从此您的这个 AFL 就成了曝光锁定了， AEL 就成了对焦锁定了。感谢收看旅行摄影小课堂，我是 ID， 希望旅行摄影101这个系列视频呢，能够帮助到初学摄影的小伙伴们，欢迎关注我的频道，咱们一起玩摄影。